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墨尔本地的秀制片人日记的第2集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拍摄广告片幕后花絮，墨尔本的城市风光。在墨尔本拍摄城市风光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呢 ？Let's go。吃午餐，然后2点继续看。招牌朋友的。哇，我们吃上肉了，和牛饭哎，太棒了，这个待遇太开心。咬一嚼吧。诺尔吃。哇哦，在天堂 ！Oh my god！我们现在要开始拍第2个场景了，然后现在太阳正好，非常的晒，然后我的脸都已经有点红了，阳光很棒，耶！Thank you. Yeah, all good. All right. ，Behind the scenes. Yeah, same. That's how it works. It's not like that. They pick it up. Okay. 相机已经快没电了，就这样先来。大家好，终于回到家，结束今天大家好，我已经语无伦次了。终于回到家，结束了今天的拍摄。那这只是我们本次拍摄的第1场，我们还有剩下的最后1场。原本是定在明天拍的 ，Thank God。我们挪到了下周一，所以我们有足够的时间可以睡一觉。就我看我的样子已经非常的亢奋，回到家已经是一个感觉不到任何，就只感觉到脚板很累，但其实整个人还是很亢奋的状态，也不感觉饿。但是为了我的健康着想，我做了一锅。OK， 好，这一个晚餐就这样做好了。噔噔，终于能坐下来吃顿饭了，先吃点。所以来聊聊，就是在墨尔本拍摄呢，如果你想要在城市里面拍摄，你必须要申请一个叫做 Filming Permit 的一个证件，就是告诉当地的 council， 也就是管那片区域的那个 council， 中文我不知道怎么说。然后呢，提早至少1周申请，然后才可以在那个地方拍摄，不然所有的拍摄都是非法的。那么呢，在跟模特拍摄的时候，在任何拍摄进行之前，都要请模特签署肖像权使用可许权，也就是说，你要拍任何的模特，你要得到他的就是一种法律上的一个申请，就是他批准你使用他的肖像权。活过来了。
早上好，各位，今天是6月15号，我们又穿越到了这个黑漆漆的晚上了，不对，应该是早上。第2天的拍摄，也是拍摄的第2天。Marcus， 先买个早餐。有拿吸管吗？有在包里。哎，好帅啊！像有大片的感觉，是吧？加钱对，那只是。大家好，我们已经到了拍摄的地点，然后模特现在正在化妆。那现场现在下起了雨，然后雾也超级的大。这边在墨尔本被称之为秘境森林，非常符合我们今天拍摄的主题。好，半小时之后就开拍。来，这口气可吐得真长。但是不是这个胶对上了吗？没对上啊。耶！张馨予耶！张馨予，快！好，我们要认真拍片了。OK， stand by。 Action！ 咔。Four cameras. Can someone get one on a phone so we can like? 现在到了黑犬的，那我哇，黑犬上吧的模特，然后我们在这里再拍2个 scene 就完成了。今天拍摄就是到段落了。是想先做好 YouTuber， 再看他们变喜剧去赚钱呢，还是说你要先赚钱后兼职做 YouTuber？ 那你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I'll see you next time. My name is Dee. 赵馨予电影团队制片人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.